想要坐上台可得下功夫，小朋友们分组探究议题，提出自己的想法与观点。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探讨吧。请问你觉得小学生的压力来源是来自哪里呢？我觉得小学生的压力来源来自于家庭因素、课业还有安亲班，但我认为最主要的还是因为人际关系。那你是否遇过这种状况呢？有啊有啊，对于人际关系我很有经验。不止自我剖析，小学生还关心环境正式污染。你觉得哪个国家的空气污染最严重，为什么呢？英国，因为他们国家曾经经过工业革命，那时的工厂排放了过多的废气。还有自我保护也很重要，预防踩踏事件也是关注议题。避免再次发生类似事件呢？政府可以加强像是逃生引导、人数限制。出外游玩是自身的选择。建德国小六年级学生参访中加宽屏吉荣，结合所学展现自我。中加学院与学校合作开放摄影棚，并安排讲师分享播报技巧，不止录制节目，还协助小朋友录小主播。大家好，我是 JDPS 新闻台主播林恩玲，今天要来跟大家谈谈关于疫情肆虐全球的现况。不止体验目前，还深入幕后，了解节目直播每个环节相扣的重要性。参加这个活动我非常的开心，因为我体会到了当主播的不容易和辛苦，希望以后还能参加这种活动。最难的地方就是上台的时候会紧张，会有时候会讲不出来，会忘词。我今天来参观这里，发现摄影棚很大，然后灯很亮，上电视可以让我声音变大声一点，还可以慢一点。今天很开心，就是带着建德国小607的孩子一起来参加这个小小主播田野营的活动。然后我发现小朋友其实都可以在镜头上实际的去体验他的辛苦的地方，但是我觉得他们今天表现得非常棒哦。那也谢谢新闻台给我们这个机会。中加宽屏吉隆电视能善尽在地媒体的企业责任，对在地学子分享节目制作与摄影棚相关设施，透过体验媒体作业的流程，共同促进媒体试读的公益教学。记者黄少明、蔡小军采访报道。